Hello，大家好，我是六花洛卡，欢迎来到塔罗的阅读时间。这里是六花堂，今天为大家选读的题目是月运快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月有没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或是宇宙有没有给我们一些逢凶化吉的建议呢？为大家准备3个选项。第一个选项是草柄绿袖眼的转蛋小物和花束的卡牌。第二个选项是黄豆柄短尾鹰的转蛋小物和鞭子的卡牌。第三个选项是鹰柄原子鸟的转蛋小物和书的卡牌。请大家用直觉选择一个选项，如果有觉得2种以上都有点在意的朋友，也可以都听听看，然后截取自己觉得比较有共鸣的地方哦。那我们就开始吧。OK， 我们来到第一组，选择草柄绿袖眼跟花束卡牌的朋友，这个月有什么样子的事情是我们该注意的？那宇宙又给我们什么样子的建议呢？我们来看看哦。OK， 我们来解牌吧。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的 key card， 女祭司跟花束的牌哦。我会觉得你在这个月的直觉跟观察力可能会特别的敏锐。你看到这边有很多的线，这样就是你可以用你的灵力操控一切，没有啦，就是说你其实会有一些蛛丝马迹，你就会很容易察觉。然后你在做判断的时候，在做选择的时候，你的直觉会非常的准确。所以如果你有一些困扰，或是有需要做一些抉择的时候，在这个月，建议你可以多利用你的直觉跟观察力去做一个判断，是不错的。那再来，因为女祭司也执掌学习跟知性，所以我会觉得你这个月在学习或者是进修、工作上面，我觉得都会状态是好的。那再来就是这2张牌加在一起的话，我会觉得你在这个月是受到祝福的。然后包括我觉得你的外表可能会在这个月例如说变漂亮或是变帅，然后整个人我觉得是状况会是好的。然后再来就是如果你想让自己的运气更加提升，然后你想要从例如说可能自己的穿着上面给自己带来好运的话，那我会觉得你可以走知性风或者是比较学院风。那如果有一些花草的一些图腾或是一些符号的话，也是
蛮加分的这样子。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整体而言，你需要做什么跟不该做什么。我会觉得你可能会需要在整体而言，在这个月会特别的需要把自己的沟通处理好。那圣杯2就是不只是可能在描述在说一些事情的时候，可能你要多顾虑对方的心情，然后多一点的体贴之外呢，我觉得也是更多的包容。那还有不只是说，就不只是输出，我觉得也代表就是说，可能你在聆听上面多一点的包容，多一点的耐心去聆听对方在说什么，也是很重要的。那再来钱币4倒着，我会觉得你在这个月呢，你必须要尽量把自己一些坚持、固执、钻牛角尖的点，就是尽量放松。可能没有办法一口气全部就是都不要啦，但我会觉得有时候太过头了，真的就是不行。那你斟酌着就是稍微调整，把一些你太钻牛角尖的点稍微把它拿掉，你很多的事情会变得很顺哦。那再来这张牌还有另外一个意思，就是如果自己觉得不开心，或是没有顺自己的意，就会说那我就不要做了，那我就都不要了。如果你有这个部分的话，也请你就是稍微不要这么的，就是动不动就很极端的情绪化，就在把所有东西都就是丢掉之前，我觉得应该还有很多事情是可以去做处理跟沟通的，好吗？好，那再来我们来看感情的部分哦。那感情的部分呢，我觉得无论是身边有没有人，有没有对象，那或者是你还在寻找，我觉得你都应该要持续的保持自己的一些地道的努力，就例如说持续的把自己的状态调整好，或是持续的进修，持续的提升自己，或是持续的把自己整理的好看。那我觉得这个都很有帮助，无论是你之后想要找新的对象，或者是你现在身边就有另外一个他了。那再来就是这是隐者哦，就是我会觉得有时候因为我们这一次的整体而言的一个比较推的一个建议是沟通嘛，那我会觉得在感情上有时候我们可能不要太自己心里面自己想，然后不要太自己心里面自己做一个决定。我会觉得有时候有什么心事，有什么怀疑，或有什么样子的一个感觉，尽量的直接传达给对方，而不是就是自己藏在心里面这样子。好，无论好的坏的，那沟通也不一定是真的就是语言啦，有时候就是给对方一个拥抱啦，那也是不错的。OK， 好，就不要只是放在心里。那对，如果是单恋的人，或者是就是还没有对象，现在正在找寻新的对象的朋友，我觉得你们也是就是可以实际上的真的采取一些行动，就不要只是心里面想着闷着这样子。OK， 不好意思，因为我刚才手机没有电，所以这一段工作跟学业的部分我再重新录一次。这个月呢，我们主要比较建议你应该要做到的是正义这张牌。那
正义的话呢，基本上就是公平公正、光明正大。那不要想说偷工减料，那不要想说跳过一些步骤，一步登天。只要你就是按照一般的一个手续，按照一般的步骤去进行，那事情就能够得到平稳的处理或解决。那学习也会有不错的效果。那另外呢，因为正义这张牌，它本身也有平衡的意思在里面，所以我会觉得你可能稍微重新审视一下自己工作或是学业的时间管理的部分，有没有是最有效、最有效率化的。那我觉得你可以稍微再看一下你的学习或工作的比重，那做一些微调整的话，对于你这个月的工作或是学习会更有帮助。那另外就是这一张呢是不应该要去做的事情。那这张牌宝剑女王倒着，它最主要的意思会是，例如就是你不要孤军奋战，就不要什么事情都想说一个人去拼搏。如果有队友，请你还是，即便他可能不是很好用的队友，那我觉得你还是多多的分发工作给他啦，或是寻求他的一些协助。那再来就是如果就算你没有一个团队，那我觉得你也可以像周遭的一些可能有经验的人，或是像一些亲朋好友去汲取他们的意见，聆听他们的一个建议都很好。那再来就是不要在后面说别人的坏话，然后尽量不要有一些抱怨的话就是讲出来，因为其实这世界上真的没有不透风的墙，所以工作跟学习的部分，我觉得如果有一些不开心、不舒服的地方，我会认为你就尽量就是保持沉默。那可以的话，就是尽量自己消化掉，不要就是到处口无遮拦的去讲，否则我觉得会招来横祸这样子，所以要多注意一下。OK， 那这一组的朋友，我们的解读到此结束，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哦，拜拜。OK， 我们来到第二组，选择黄豆饼、短尾鹰和鞭子卡牌的朋友，在这个月有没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或者是宇宙给我们什么样子的一个建议呢？我们来看看哦。
OK， 我们来解牌吧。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的 Key Card。这2张 Key Card 呢，我们看到托特牌的宝剑10，它是代表废墟哦。所以我会觉得你可能在看这个影片的这个时候，这个时间点，或是可能会有好一阵子了，就是你可能精神状态是一个比较萎靡不振，然后或者是你可能已经废了好一阵子，那或者是你可能气运已经低迷了好一阵子的一个状态哦。那我会觉得你这个月开始，你会开始想要改变自己，或是鞭策自己。所以我觉得是一个好的转变，好的一个转变的一个月份，要加油。我们先来看一下整体而言，你该做什么，不该做什么，会给你带来好运。选择这一组的朋友，我会觉得你是不是一个比较容易放弃的人，或者是比较不喜欢去跟人家争抢，不想要，就是不想要争，与世无争的一个人。我觉得这个月呢，宇宙跟你讲说，你其实要尽量拿出你的野心，尽量拿出你的胜负心去挑战，去跟别人争属于你的成功，属于你的荣耀。OK 吼，那你需要避免的是，我觉得你可能有时候会很容易就是只看到自己的缺点，或是觉得自己哪里不够，然后每次看别人都觉得哇，别人好闪耀哦，然后自己这边没有，那个没有这样子。那可是其实我觉得每一个人他都有属于自己独特的色彩，然后也有只属于你的能力跟你的好。那我希望你可以多多的去看、善待，或者是彰显自己的好跟自己的长处，好吗？那不要一直钻牛角尖的去一直看到自己的缺点，或是可能之前的失败就一直耿耿于怀。OK， 好，那我觉得是还蛮不错的一个改变。我觉得宇宙如果出现这张牌，就代表如果我觉得你真的好好的正面积极的去面对，去争取一些你自己的不知道福利吧，或者是争取自己的成功，是可以有很大的机会是可以拿到手的哟。不要轻易放弃好吗？好，要有点野心。好，那再来我们来看感情方面的一个建议哦。感情方面呢，我会觉得第一点就是，如果你自己身边是有人的，就是你是在交往中有婚姻之中，或者是你是有单恋的对象的，那我觉得你应该要把这个人先放回人间。就是你可能先把一些滤镜拿掉，你真切的好好的观察这个人，去看他，就不要放太多柔焦，然后不要觉得他就是什么都很棒很赞，就是我觉得有点倾向于你可能要把那个恋爱脑跟疯魔拿掉这样子。OK， 就是我觉得也不是他一定不好，而是说我觉得有时候你可能在想他的事情，或者是在去看这个人的时候，你会加了太多的甜美跟太多的闪亮星星进去了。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其实并不是那么的真切，就是不会为你们的感情的稳定带来帮助。那另外还有一点就是，有时候我们该怎么讲呢？就是有时候我们去面对这个人的时候，其实有时候是我们自己想出来的这个人，就是我们会帮他加很多的借口跟
幻想在里面。那我希望你把这个东西拿掉，就是你真真切切的去面对这个人，而不是就是想说哦，他会这样做，一定就是怎么样怎么样。那或者是他没有为我做这些事情，那就一定其实不是怎么样怎么样。就是你要仔细的去看，或是仔细实际上的去跟他沟通。出现这一张，我会觉得你可能平常面对感情的部分，可能会有很多是自己的，就是对于你的另外一半或是你的对象，会包裹很多很多你自己的想象在里面。那我觉得，我希望你把那个包装纸什么的全部拿掉，好不好？我希望你可以看到这个人的本质，然后尽量的确切的、实际的去跟他沟通，去了解这个人，会比较有帮助哦。那再来就是，如果你目前没有对象，你想要找对象的话，我会觉得你可能尽量找离自己比较近的，然后或者是例如说可能比较确切的一个认识的管道。去找比较确切认识的管道，然后，如果你真的想要找人的话，你不要就只是想而不去做，就实际上要付出一些行动，例如说，跟朋友问有没有人可以介绍给我啦，或者是真的去下载一些交友的 APP 也好，就是你需要有一点行动，实际上的行动，这样子。那也可以从自己比较自己身边的人。去观察，去找这样子。那另外，这张是建议不要怎么样。那这一张的话，我觉得就是我会觉得啦，就是对于感情，我们就是持续的一个努力。好，就是如果你现在是有对象的，然后或者是有单恋的对象也好，或者是交往婚姻中的一个对象也好，那我觉得我们都持续的努力，不要松懈，就不要想说，已经在一起了，那就礼物就可以不要送啦，生日不要过啦，或者是对对方的感谢或者是道歉都可以省略，那是不行的。就我们持续的对对方好，持续的去疼爱对方，持续的去了解对方，好不好？我们感情上面我们要持续的投以我们的努力。那如果是还在寻找，目前没有特定对象的一个情况的话，那我会希望你还是持续的去追寻、去找寻那一个人，不要放弃。然后也代表是说，我觉得在感情之中，我们可能持续的努力，就会带来一个走向一个好的结果，走向一个好的方向，这样子。OK， 那我们接下来看工作跟学业的部分哦。好，这张就代表持续的努力，不要放弃，好吗 ？OK， 好，就是不要中途逃脱了，持续的努力，然后再来就是不应该的话，就是我觉得你有时候啦，就是你可能在做事或者在读书学习的时候，我会觉得有时候可能就是太千篇一律了，然后可能没有一些什么样子新的刺激，那其实读书跟工作就会变得很枯燥乏味。所以我觉得你可能适时的要给自己找一点乐子，就例如说，可能偶尔啦，就是像理科啊或英文啊，那我们不是只是背死书，或是只是一直在写考卷，
有时候啦，偶尔我们也可以，例如说看一下有关于理科的一些频道节目，或者是英文，我们也可以试着用一些新的像 APP， 我们来练习我们的口说之类的。就是我觉得要有一点新的创意，一些给自己一些新的刺激会比较好一点。好吗？那工作上也是，我觉得你可以稍微重新的把自己拉远一点，跳脱一点，来看说是不是有一些工作的方式，我们其实可以做调整。那有时候这些调整会不会是有点可能以往都没有人想到，没有人可能去执行的？那我觉得你可以去尝试看看，是 OK 的，好吗？OK，那这一组的朋友，我们的导读到此结束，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哦，拜拜。OK，我们来到第3组，选择鹰饼、原子鸟和书卡牌的朋友，这个月你有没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那宇宙给我们什么样子的建议呢？我们来看看吧。好，那我们来解牌吧。先来看一下你们的 key card， 这是托特牌的圣杯王子。那这张牌它其实本身的意思会是，我觉得你这个月会处于一个比较静态的、内敛的，然后在心里面酝酿一个计划或一件梦想、一个事情的一个状态。那也就是说，我会觉得是沟通的部分可能会比较没有那么需要，就是你这个月比较多是往你自己的心里面跟你自己对话比较多一点。那再来就是还有这个书的卡牌，那我会觉得你在这个月很适合把你之前可能没有读的书，或者是你之前想要考的证照，或是你之前可能想要完成的一个理想、一个梦想，那或者是之前没有做完的一些东西，把它重新捡起来，然后好好的去计划、去规划。不需要一个很具体的，就是这个月我觉得是把这个东西重新找回来，然后在心里面好好的去思考该怎么样去进行的一个很好的月份。OK， 那我们来看一下哦，那整体运势
需要做哪些事情会让你比较幸运，或是比较会让整个事物导向一个好的方向。那审判这张牌呢，很明显就是我们刚才说的，你可能会有一些之前没有做完的，或是之前可能已经放弃掉、丢弃掉的东西，那你把它找回来，那我觉得会很好。OK， 那我们来看一下不该做的事情，或是该避免的哦。这钱币9跟倒着的世界这2张牌都是在告诉你，我觉得你要脱离你的舒适圈，你可能对于现状的一个满意，其实反而会变成你的绊脚石。那我觉得你这个月要做一些新的突破，就是例如说我们刚刚讲的，就是新的一些想要做的一些事情，可能之前放弃的，那我们把它重新给找回来。那或者是我觉得就是做一些新的事情吧，不要就只是每一天都一样的一个规律的，或是处在一个你自己觉得蛮安全舒服的一个地方，这样其实是会停滞不前的。 OK， 好，那再来我们来看一下感情的部分哦。感情的部分，呢，我会觉得，如果你现在身边是有人的，就是你已经结婚了，或是你已经有另外一半了，那有男朋友、女朋友之类的，那这个时候呢，我会希望你可能有时候在跟对方说话的时候，可能不要这么的据理力争。就有时候其实人与人之间其实并不是只有讲道理，那有时候其实你对亲近的人只讲道理，其实还蛮伤的。所以有时候先不管对错，就是输的反而是赢这样子，就不用一定要争个输赢，争个对错，会比较好一点。那再来就是不该 Five of Coins， 那就是代表说，就是我觉得有时候你还是要去送一些小礼物啦，或是有一些表达表示，就不要是什么都不给，然后或者是也不是小气巴拉啦，就是没有一点表示，我觉得其实这样子对方也会觉得有时候会觉得有点寂寞吧。 OK， 所以如果有遇到像什么生日啊、纪念日啊，或是一些节日，或者也不用，就是可能只是每一天例如说经过一些小吃店，然后就想到对方可能喜欢吃这个东西，那就顺路带一份过去给他，其实也不错。那如果是单身的朋友，就是接下来你想要找一个新的对象的朋友的话呢，我会觉得你可能在对外面就是可能例如说可能在网络上跟大家聊天，跟其他的人聊天，或者是可能在 IG 上面 SNS 上面回答别人，或者是可能在学校工作场合，有时候可能讲话的时候可以不要这么的直接，或者是这么的据理力争。好，就是你可能多为对方体贴一点，多为对方站队，多为对方想一下，其实我觉得都会比较给你加分一点这样子。那再来就是，如果就是单身，那接下来想要找一个新的对象的，那当然就是一样啊。例如说像公司、学校，那是不是你可以就是买一些小甜点，然后跟大家比较亲近的几个朋友，或是可能跟大家分享啊？那或者是说，有一些好玩的事物，也可以多跟自己的周遭的一些人就是去分享，这样子就不要太吝啬于分享给予。
就会让你比较可能感情的部分找新的人比较容易会出现新的好的缘分。OK， 那我们最后来看一下哦，就是你的学业或工作的部分哦。那 Three of Coins， 那很明显就是好好工作，好好学习，按部就班这样子。那再来还有就是，我觉得就是协力吧，然后不要想太多，就按照你现在的一个状态，然后好好的去执行，去照着你现在的可能一些计划去执行，其实就 OK， 没有什么问题。那不应该做的事情是 Three of Cups， 所以就是不要玩乐太多啦，就不要都是在吃吃喝喝，或是在玩电动啊，或是在看电视啊、滑手机啊这样子。那也不要就是朋友约了就直接就冲出去了，可能自己的该学的、该读的东西，或是自己的工作可能都没做完，这样子那就不 OK， 好吗？好，那这一组的朋友，我们的导读到此结束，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OK， 我们今天的导读已经全部都结束咯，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如果大家喜欢六花的频道，请帮我按赞、分享、订阅，或是留言给我。如果有任何问题，也欢迎大家留言给我，我会尽量细心的为大家解答。那大家应该发现我今天用的 symbol 是这个和果子跟小鸟综合在一起的转蛋小物。那因为我上一次在外面看到它们，我觉得好可爱，好可爱，所以呢，我就决定之后月运就要用它们来当做选项的 symbol。希望大家看到它们也会被它们的可爱稍微融化一下，这样子。OK， 那希望大家这个月都能够平安顺遂，然后心想事成，显化一切的美好在各位的身边。最重要的是要开心，要开心，好吗？那我们下次再见哦，拜拜。